哎，回去，你干啥嘛回？我操，这撵去了。撵跑你！怎么呀回？哦，F 老爸，你看，你出来你还要你疯了你啊！回。这个混蛋！来回来，过来来，回来哎，过来，不行倒什么？哎呀，可得了，这一惹你是敌人了，看着。干嘛呢？回来！哎呀妈呀，给你倒回去一会儿。疯了！来回走，下。拧死拧得了。定准一个人不放手，我还来看。这越打他越记仇。真不要脸你！你再来，我怎么得罪你了？来，咦呀，好棒！来回来，过来，来回。哎呀，真贵！哎呀，咦，偷石头呢？石头也好。给我，给不给？不给。回来。哎呀，好棒！下雨了，灰灰，下雨了。啥呀？你就吃啊？好吃吗？真乖哈，去玩去了。人在哪儿，它在哪儿啊？它不会飞走，但是你得看着，因为有时候会来鹰，所以得看着它。你走哪儿，它跟你哪儿。为了它出来玩，把猫都放在那儿了，圈起来了。他俩是天敌呀，杜绝一切危险。先委屈你一会儿了啊，在里待着吧。你可不行啊，先圈这里，先待一会儿啊。等它玩够了，你再出来。吃虫啊？啊，虫，虫，饿啦？一会儿再吃，不能光吃啊。等一会儿啊，等会儿，走。嘿嘿，好棒！这导演，哎，快快！嘿，灰灰真乖，是吧？乖不乖？哎呀，啊渴了，啊渴了。哎呀！这姐们儿就是呀拿出来了。呀。